这个男人手里拿着一块五彩斑斓的宝石，经过生命之水的冲洗，透亮的颜色令人爱不释手。元灵阁又来荒野寻宝了。只见他用清水冲洗了石壁，再用力的敲击了几下，原本鸟不拉屎的土块里豁然出现了一块水蓝色的宝石。虽然比依照天地灵气孕育而生的孙大圣差了点，但也看起来十分的漂亮。元灵阁用撬棍敲击着宝石，竟然不小心把宝石敲碎了。翻车的元灵阁强忍着尴尬，淡定地拿起了宝石，他用生命之水冲洗掉表面的沙土，然后用探照灯仔细观察宝石的成色，发现里面晶莹剔透，几乎没有什么杂质，用来制作成首饰再好不过了。要说运气来了，挡也挡不住。元灵阁今年肯定不是本命年，只见他又发现了一块五彩斑斓的宝石，这块宝石被镶嵌得太深，天然孕育并形成的防御牢不可破。有了前车之鉴，元灵阁只好打起12万分的精神，努力做到不破坏宝石的一分一毫。在他的无情铁手下，竟然又发现了一块浅紫色的宝石，就默默地镶嵌在旁边。元灵阁发现这块宝石的位置更容易采集，在他的精准操作下，这颗浅紫色的宝石轻而易举的就被拿下了。这块宝石的颜色十分的漂亮，相信能够博得不少女孩子的喜欢。元灵阁把它放到了一旁，他有更重要的事需要做，又是一波清澈的生命之水，充分给彩色宝石润色后，元灵阁拿出撬棍继续安插在下面，小心的敲击。在这个过程中，难免会波及到宝石的边缘，但最终的结果总归是好的。元灵阁顺利的拿到了彩石，这块戈壁上藏匿的宝藏远不止于此。元灵阁继续挥舞着手里的撬棍，配合着喷壶左右开弓，试图再找到几颗像模像样的好东西。他不停地扒拉着土块，似乎在说：“哥哪呢？快出来！”急性子的元灵阁觉得现在的工作效率太慢，他连忙拿出了锤头，几下就撬碎了土块。果然，在幸运之锤的加持下，一块晶莹剔透的宝石出现了。元灵阁把相机架到了一个很奇怪的角度，方便各位大帅近距离观察宝石的开采过程。在撬棍的撬动下，一块坚硬的石头滚落，旁边的碎石块也纷纷败下阵来。这一幕看起来十分的解压。元灵阁按照老规矩，先检查一下宝石的成色，内心对宝石进行了等级划分后，开始更加小心的开采。在收集的过程中，还能看到一些行走的蛋白质。还好元灵阁不是贝爷，不然看到的那一刻就要炫到嘴里了。每一颗宝石的开采都是淘金客的经验所在。元灵阁停下了手中的动作，开始欣赏自己今天的成果。4颗漂亮的宝石排列整齐的放在手心，依次经过探照灯的照射，迸发出属于它们独有的光泽。这是淘金客最快乐的时光。